2021年6月17号，我国神舟12号飞船顺利升空，并对接中国空间站核心舱，3位宇航员首次在太空中进入我国自己的空间站中，也创造了一个历史性的时刻。而在举国欢腾之际，不少人也开启了对美国的嘲讽，认为美国当年禁止中国参加国际空间站，还禁止中美航天合作，到逼中国自己造空间站。然而，一些外媒却对中国空间站开始说三道四，认为中国空间站与国际空间站职能相同，中国完全没有建造空间站的必要。至于美国禁止中国参与空间站一事，这些媒体却表示，国际空间站早就对中国解禁了，这是怎么一回事？这些媒体不约而同提到了一件事儿：2017年6月4号，美国猎鹰9火箭搭载龙飞船驶向国际空间站，而这次旅程还创下了一个史无前例的成就。来自中国的科研项目首次在国际空间站展开，该项目是由北理工邓岳林教授团队所主持，主要研究太空中各类空间辐射对人体 DNA 的影响。可以说，太空环境是必不可少的。不过，一方面是美国对中国下达的国际空间站禁令，另一方面是美国国会在2011年通过的沃尔夫条款，规定禁止美国航天部门参与中国相关的合作项目。中国的科学项目又是如何登上国际空间站的？实际上，北理工团队也明白要在国际空间站上做实验的困难性，为此他们找到了一家名为纳型支架公司的美国商业卫星企业。这家公司虽是民营企业，但与 NASA 关系甚密，而借着这层关系，纳型支架公司除了自己研制卫星，还做起航天中介的生意。简单来说，就是为 NASA 寻找国外合作者。而为了找这家公司牵线搭桥，中方也是支付了20万美元的中介费。在收到中方支付的款项后，纳型支架公司并没有直接就找 NASA， 而是通过运作将北理大的项目纳入到欧洲 QB50 项目中。QB50 项目是欧盟2011年主导发起的国际航天合作项目。为啥要找欧盟呢？别忘了，国际空间站并不是美国独属的，欧盟一些国家也参与其中。这样一来，中国的项目相当于得到了一个欧盟的签证。此外，沃尔夫条款主要限制的是中美官方航天合作，而北理大的项目属于商业项目，而且纳型支架公司也不是美国官方部门，再加上 QB50 项目不受美国法律约束，可以说完美规避了沃尔夫条款，从而绕开了美国国会。而且这次实验是将中国的仪器设备运到国际空间站上，由美国宇航员来操作的，中国也不可能得到什么机密。这样一来，也就避免了被美国国会事后算账的麻烦。值得一提的是，在此次实验后 ，NASA 在第一时间表达了祝贺，这说明这次中国实验项目上国际空间站的事 ，NASA 选择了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从上述曲折的经历来看，虽然这是中美空间合作的一次突破，但绝对不能说美国同意国际空间站早对中国解禁。而如今我们有了自己的空间站，也就再也不需要花钱又费力的想办法去规避美国人的规定了。在6月18号，俄罗斯国防部公开发布消息称，俄罗斯太平洋舰队深入太平洋展开了大型演习，演练对假想敌潜艇的攻击，多兵种舰队兵力展开战役演习，至少出动了20多艘水面舰艇、潜艇和保障船参加，再加上20架战机的护卫下，深入4000公里以外的太平洋中部地区展开军演。这种规模在俄罗斯海军史上绝无仅有，有何目的？美国作何反应？据夏威夷当地媒体15号报道称，当时俄罗斯海军舰队正在夏威夷以西300英里到500英里处展开大规模演习。据美国国防部官员透露，美空军从夏威夷立即出动了3架 F-2战机应对俄罗斯轰炸机。当时俄轰炸机并没有进入美国防空识别区，所以没有拦截。随后在17号，美国太平洋舰队公布，美国海军卡尔文森号航母战斗群已经抵达夏威夷群岛。美国第3舰队司令海军中将史蒂夫·科勒还叫嚣，他们可以执行各种从远程打击到反潜作战任务，航母战斗群能够短期内转移到全球任何地方。从美国急派最先进战机航母战斗群镇守夏威夷来看，美国这次是真的被搞得很紧张，而且美媒关注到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和美国军方对这次行动都讳莫如深，俄罗斯国防部公布才造成舆论巨大波澜。分析称，这次军演是冷战以后俄罗斯海军举行的一次最大规模军演，而且太平洋中部地区几乎都是以美国为主的西方国家所控制，这次俄海军却深入展开如此规模的演习，就是在给西方国家释放出一个信号，谁说俄罗斯海军弱？
首先，这次演习向外界展示了俄罗斯海军发展状况。相对于陆军、空军，俄罗斯海军总是饱受西方诟病，而俄罗斯海军在加强常规能力时，更着重于海基和力量，比如军舰发射锆石弹道导弹，强化北风之神级和战略潜艇等。其次，这次军演深入4000公里以外的太平洋中部地区，检验了俄罗斯远程作战能力。在美国强化对海战略通道控制能力时，俄罗斯也积极从近海走向更远的南水区，争夺大洋的海空优势，随时为可能的公海交战做准备。普京强悍的作风再次让外界诧异，而这也给中国上了一课：我们不能总是被动应对美国在南海航行自由，更需要主动出击，随时亮剑。根据台媒消息报道，台当局防务部门近日发布了最新决标案，其内容指出，台当局已经与美国方面签署2项军购案合约，完成了导弹乙批和远程精准火力打击系统。两案包括美方售台4枚 RTM-84L4 鱼叉2型训练导弹、400枚 RGM-84L4 鱼叉2型陆基导弹、100辆鱼叉暗防导弹发射车、25辆雷达车以及411支集装箱等。此外，台陆军向美方采购的11套 M142海马斯多管火箭炮系统和64枚射程为300公里的陆军战术导弹。根据台媒的消息，两岸的总金额达新台币487亿余元，而这也就意味着台美重大军购案已经签约且正式生效，接下来将进入履约阶段。台美此举把中国放在哪儿？这段时间以外，美国不仅公然对外表示将支持台当局的任何行动，此前还派出军方高层进入台地区指挥台军。尽管中方多次给予严重警告，但就目前看来，美国并没有当回事，连向台军售如此危险的举动都做出来了，可见该国是铁了心要干涉台海问题，跟中国作对。美国不可能不知道台海问题属于中国内政，台海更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在知道的情况下还挑战中国红线，越过中国底线不断叫嚣，这无疑将增大台海引爆冲突的风险。美国如此狂妄且肆无忌惮，在外界看来是中国一味的忍耐让该国绝对吃定了我国。毕竟这些年来，中国对外释放的都是友好和平的信号，希望能够用对话的方式解决国与国间的问题，以至于随着时间的推移，西方便将所谓的和平友好曲解成懦弱害怕。这样的结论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变成外界深信不疑的事实。可只有我国人知道，中国不是怕，而是不想把事情闹大。一旦发生战争，最先遭殃的一定是无辜的民众。不过话说回来，现在中国所面临的局面已经不能由此前的想法统一而论，包括美国在内的多个国家居然没有将中国放在眼里，一步步触及中国底线。如果我国再不出手反击，爬到中国头上叫板是迟早的事。就拿此次美国售台军售一事，这并不是该国第一次出售武器给台，在中方的严重警告下继续对台军售，这说明警告根本没有任何效果。该消息传出以后，国人惊呼不妙，售台武器很可能是假象，美国暗中防卫保护台当局或许才是真的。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那么留给我国的时间真的不多。就如《环球时报》总编胡锡进所言，应该立即增加核武器，因美台的态度现在就是统一的最好时机，而武力统一或将成为我军唯一的出路。中国必须加紧做好一切准备，时刻准备重拳出击。美国现在为了对付中国，频繁就台海问题进行干涉。据最新消息报道称，台美重大军购案正式生效，已经进入履约阶段，不断挑战中国红线。美国摆明了是要跟中国作对到底，全然不顾国内危机。无论是为了转移国内危机，还是想以这种方式遏制中国的崛起，总的来说，美国所做的一系列关于台海的举动，都将持续增加该地区引爆冲突的风险。或许是受了美国政府的影响，现在就连该国其他人都接连拿台海说事。美国媒体近日透露称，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在一次国会听证会上表示，因为还需要进一步发展所需要的军事能力，所以大陆不可能在近期用军事手段夺取台地区，大陆最快可能在6年内通过武力统一台地区的喧嚣声，至今在美国政府言犹在耳。结果转眼间，美国官员突然变调，认为我国不会在近期武力夺台，是从哪儿得来的结论呢？随后，米利对此进行解释，声称台海问题虽说依然是中国的核心国家利益，但就目前来看，该国没有太多的意向以及动机去采取军事手段。或许统一台海是中国的目标，中国也很想武力夺台，但什么时候才有这样的能力，还有待观察。米利援引了此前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就台发表的看法，认为中国还需要继续发展实际能力，以通过军事手段来夺取整个台岛。
很显然，不管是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还是美国国防部长，均认为中国目前并没有夺台的能力。中国是真的没有吗？从军事上来说，中国空军拥有歼20、歼16等歼系列先进的战斗机，中国陆军所用的东风系列导弹，更是刷新了外界对中国军事实力的认知。东风21D、东风26，甚至是东风41，哪一个不是排名世界前列的位置？中国海军更不用说，这些年来下水服役的舰艇还少吗？无论是两栖攻一舰、万吨大驱，还是航母，我国海军都在砥砺前行。或许相比以下，美国至今还是世界上综合实力最强的国家，可一旦在台海地区引爆战争，中国的优势可不止一点点。在家门口开火，大老远的美军能有多少胜算呢？且不说运输武器和兵力这等难题，倘若战争真的开启，美国真的会损失自身利益来援助台当局吗？就目前来看，并不好说。不过可以肯定的是，美国接下来要是继续拿台海问题做文章，就是在逼大陆提前统一，届时或许根本要不了6年。说句搞笑的，美国官员叫嚣我军没有夺台能力，你算老几？有没有美军试试就知道。有本事用拳头说话，别只知道嘴上说那些没用的。从美国近段时间的表现来看，我们只能用失败2字来形容。原本在G7峰会上，美国想拉拢盟友们一起对中国施压，却没想到G7内部竟出现了巨大分歧，甚至分裂成2派，在反华策略等问题上争吵不断。之后，拜登又和普京展开了会晤，妄图拉拢俄罗斯来集中力量对付中国。但是这个阴谋在普京的警告下，也算是彻底落空。然而，对于美国来说，坏消息可远不止这些。随着伊朗大选落下帷幕，美国的噩梦恐怕才刚刚开始。根据伊朗媒体报道称，当地时间6月19号，伊朗总统的选举结果已经出炉。被伊朗民众誉为反美斗士的强硬派人士伊朗司法总监易普拉辛·莱西赢得了选举，将会成为伊朗的第13届总统。我们都知道，伊朗的现任总统鲁哈尼是属于温和派，他主张与美国等西方国家展开积极对话，借此来摆脱伊朗目前的困境。但是即将登上总统宝座的莱西却是一个以反美而著称的强硬派人士。对此，外界普遍认为，伊朗的对外政策很可能会发生较大的变化，而美国与伊朗的关系也将会变得更加难以预料。这对于美国来讲，无疑是一个坏消息，因为强硬派的上台很有可能会导致以前美国为重返伊核协议所做的努力都要付诸东流。同时，这也意味着中国在携手反抗美国霸权的道路上又获得了一个强力外援。有了伊朗的牵制，美国在遏制中俄方面就会显得更加吃力，霸权主义也会更快地走向衰落。在这种背景下，美国也深知力不从心，并已经开始释放缓和信号。除了与俄罗斯展开会晤之外，福布斯网站还援引一位五角大楼官员的话表示，拜登政府想通过做出更大的让步，在伊朗新总统宣誓就职之前就重返伊核协议，与伊朗达成交易。另外，还有媒体19号报道称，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表示，美国将考虑安排总统拜登与中方领导人举行会谈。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回应称，目前没有进一步可提供的消息。换句话来说，就是中方目前没有举行会谈的打算。至此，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的局势对于美国来说真的十分不利。在拉拢盟友及俄罗斯对抗中国的计划失败以后，又遇到伊朗反美斗士当选总统，现在主动向中国寻求对话，也暂时没有回应。很显然，美国已经开始着急，所以我国必须要提高警惕，防止其利用军事手段来转移危机。事情最开始是在6月16号至19号的4天时间里，我国驻加拿大使卢昆每天坚持在社交媒体和非洲的各大媒体平台上发表署名文章，驳斥几天前在非洲舆论中传播的涉疆谣言。文章中还多次揭露西方制造谣言的目的就是要破坏中国社会的稳定，遏制中国发展。我国大使馆的这一行为引起了我国国内的不少人关注。正常来说，以我国与非洲很多国家的友好关系，类似的这种涉疆谣言本身就没有太多存在空间，即便慑于西方压力，不便公开驳斥，也不会对这种谣言有太大反应。然而就在前不久，非洲的主流媒体之一加拿大媒体《每日写真报》却公开力挺阴间滤镜创造者 BBC 编造的涉疆谣言，积极在非洲舆论中散播该消息，这才有了后面我国大使馆接连4天发文驳斥该消息的事情，并邀请一些非洲的媒体人前往新疆，好好看看真实的新疆究竟是什么样子。事实上，也因为我国大使馆的邀请，截至6月19号，已累计超过10多家非洲媒体机构和人士表示希望可以到实地进行参观。而我国大使馆这种公开透明的态度，也
引得了不少非洲网友的支持。有观察人士指出，非洲长期以来都是西方国家的殖民地，哪怕是上世纪50年代以后逐步独立，但是国内很多产业依旧是受到西方的垄断，而非洲的很多媒体机构自然也在其中。换句话来说，非洲的很多舆论其实也长期受到西方的影响。这种情况下，加纳的媒体突然转变立场，恐怕就是受到了西方的压力。分析认为，或许加纳媒体的疑似受压行为可能不会对中国在非洲的切身利益产生影响，但是也绝对不能放任不管，任由西方媒体在非洲的舆论中带节奏。此外，非洲的很多精英阶层长期受西方教育，思维方式和意识形态必定与我国相异。这种情况下，对于加纳媒体的这种行为，一方面是要坚决驳斥和解释，另一方面也有必要在做好足够区分的情况下，重拳出击，不让潜在的投机分子左右横跳。